在干嘛、玩具耶！那我们来玩呢？玩哪？要玩哎，你为什么要走那边？不要走草皮啦。走下来这边。小屁股，看一下爸爸。爸爸，你录你妈妈好了。有啊，跟妈妈都有录啊。我刚刚都有看到你录耶。有啊，你跟妈妈站在一起的时候，爸爸就有录的啊。顺便也要录一下妹妹。不要放风声，就是这边在卖风声。可是这个地方为什么不能放风声？谁知道？可能要管制吧。今天天气不错啦，还可以看到船在那边开。那我今天想玩哪一个玩具？吹泡泡。吹泡泡。今天结果什么东西都没带。我要安保哎。我昨天就跟他讲，跟你讲可以先让他去玩沙，你就不带。沙哦。啊，玩沙，你这个是玩沙的穿着。他玩我不用玩啊。啊，对啊，总要有人跟他一起过去玩。录一下妹妹。我的东西。还玩呢？那个都泡泡机啦，不用买。我也喜欢玩泡泡机啦。小屁股，好多垃圾，那没办法，漂流木啊，垃圾多少都会有。啊，这边开不开心？开心啊！风车。希望这撮乌云赶快吹走。不能下去哦，它其实不能人家下去的。哎，这样就是违规了。那有安尼就是把人落。哎，有可以玩的地方啊，在更前面那个观光区那一边。妈，我想玩家。妈妈，这也是贝壳，这贝壳，它贝壳。对啊。妈妈，那什么啃爪哦？吹脚啊，就是用小贝壳。妈，是小贝壳。妈，这是什么石头？那个叫鹅卵石。这个也很软，这个会有一张。妈，这是什那么？个你也很喜欢，你就很喜妈，欢这是什么？狂捡石头。看看啊。哎，你不知道就。可以看。哎呀，也是。小屁股，这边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啊，这是什么？破裂。破裂。小屁股，看一下爸爸，看爸爸，小屁股，嘿嘿嘿。这个贝壳，我们这很好玩的贝壳。对，你有喜欢的石头。
哦，不错哦。这边过去挑2个。好。这边挑2，这边可以，你可以选2个东西。对，来从蓝色这边开始。对。还剩下1杯，拿去玩。射好，哎，瞄准。刚刚有射中了，没有录到哦。哦，3颗了，3颗了，很棒哦。看准，看比较多气球的地方。最后1根吗？啊，瞄准哦。哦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可以了。很棒的，很棒的。第一次玩。